个男人被公主用铁链拴住，无情的践踏尊严。终于有一天，他黑化了，下定决心要让伤害过自己的人付出痛苦的代价。故事的开始便是克雅尔从梦中惊醒，他的脑海中不断响起一个声音。这时，一个叫安娜的女人走了进来，是她把克雅尔当成亲生儿子一样抚养长大。克雅尔对此感激不尽。这天，他来到果园摘苹果，突然脑海中的声音再次响起，他让克雅尔去拿精灵之眼。于是，克雅尔便不受控制地走向森林。到了傍晚，他来到一处泉水旁，嘴里念叨着咒语。紧接着，一只精灵出现在克雅尔面前。克雅尔自然是想要一双慧眼，精灵倒也不吝啬，直接捧住他的脸吻了上去。克雅尔的眼睛被瞬间注入魔法，不仅能看到大气中流动的魔力，连每个人的能力值都能看得见。他来到小河边看向自己，忽然想起了上一世的事情。勇者们正在对抗魔王，一名叫弗列亚的公主召唤出大招，准备一举消灭魔王。可魔王也不是好欺负的，随手就是一个无敌力量，3个勇者应声倒地，只有一旁的克雅尔毫发未损。这个男人拥有强大的力量，他是一名回复术士，即便是断手断脚的人也能够被他成功治愈。但这个技能有个致命缺陷，那就是伤者的所有体验都会在治疗的瞬间进入克雅尔的大脑。他因为难以忍受这份痛苦，3番5次的想要逃走，可每次都会被抓回去，还被迫染上了药物依赖，只能任由公主的摆布。终于有一天，克雅尔产生了药物抗性，于是一直忍辱负重，等到了今天。他要趁现在打败魔王。克雅尔并不一无是处，他在体验伤者经历的同时，还偷学了每个人的技术。魔王根本伤害不到克雅尔，毕竟他总是能把自己治愈。最后，克雅尔使用了一招炼化，将魔王灰飞烟灭，从而成功拿到了贤者之石。克雅尔的目的是用它重启世界，然后疯狂报复公主。やり直した世界でお前が俺をどう呼ぶか楽しみにしておくよ。ヒール。如今，他回想起了过去的一切，同时还获得了精灵之眼，可以开启复仇之路了。在克雅尔生日当天，他再次被选为回复术士。为了提前掌握药物抗性，克雅尔吃遍了所有会上瘾的植物。虽然过程很痛苦，但总比被公主泡成药罐子强。这个公主看起来温婉大方，可背地里简直就是一个人渣。这天，克雅尔被公主带走，他已经不再是任人摆布的对象了。看着公主这副虚伪的嘴脸，克雅尔只好配合她表演。当他来到国王面前，使用精灵之眼查看了一番，他没想到国王的能力竟然如此强大，看来只能趁国王不在时才能做出行动了。国王得知克雅尔的技能是回复，于是交给了他第一个任务，那就是去治愈失去右臂的剑圣。到了晚上，佣人上门约克雅尔打扑克，毕竟只有和勇者接触才会让他们提升能力。克雅尔在享受的同时，还不忘拿走佣人的经验值，这何乐而不为呢？几天后，克雅尔和剑圣会面，他鼓起勇气给剑圣回复手臂。与此同时，关于剑圣痛苦的回忆涌进脑海，克雅尔忍受不住倒在地上。公主命一个老头务必治好他，无论是下药还是洗脑都随便，然后就一脸嫌弃的转身离开了。但公主不知道的是，克雅尔根本没有晕倒。1周目と変わらず正真正銘のクズでいてくれて。这番举动让他更加坚定复仇的决心了。